同从弟南斋晚月忆山阴崔少府。王昌龄。高卧南斋时，开为月出途，清辉淡水暮，掩漾在窗户。冉冉几盈虚，澄澄变金谷。美人清江畔，事业月盈苦。千里共如何，微风吹兰渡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我和从弟在南斋高卧的时候，掀开窗帘玩赏那初生的玉兔，淡淡月光泻在水上，泻在树上，清悠悠的波光涟漪荡入窗户，光阴荏苒，这窗月已几盈几虚，清光千年依旧，世事不同今古。德高望重崔少府在清江河畔，他今夜必定如庄谢思月之苦。千里迢迢，可否共赏醉人婵娟？微风吹拂着清香四溢的兰渡。再读一遍，同从弟南斋晚月忆山阴崔少府。高卧南斋时，开为月出途，清辉淡水暮，掩漾在窗户。冉冉几盈虚，澄澄变金谷。美人清江畔，事业月盈苦。千里共如何，微风吹兰渡。